大家好，我是住在东京的方块。上一期我们说的夜间巴士，日本低价旅游的一些方式。这一期我们来说一下日本的手机和网络相关的一些知识。首先是材料，在第一次来日本的时候，日本的海关会给你打印在留卡，也就是你在日本的身份证明，这个是需要的必要材料之一。第二个是银行卡，银行卡的话可以是日本本土银行的储蓄卡或者信用卡，如果你没有的话，你可以从国内带一张带有 Visa 或者 Mastercard 或者 JCB 的标识的信用卡。你当然你可以不用带主卡，带副卡也是可以的，只要支持它能够刷卡消费就可以了。第二个是运营商，运营商的话，日本的主要运营商是 SoftBank、AU 和 Docomo，以及他们旗下的 Y-Mobile 以及 UQ Mobile。如果说推荐的话，我是比较推荐那个 Y-Mobile 或者 UQ Mobile 的，至少这个方面在资费方面是比较便宜的。SoftBank、AU 和 Docomo 的话，我觉得差别其实并不大，只是看他们在每个时节的时候，他们的套餐里面的内容是怎么样的，根据自己的需要而选择。然后其他运营商的话，虽然不是很大众，但是也不是很小众。怎么说呢？就比如说日本现在也推出了一些虚拟号码运营商，他们的受众虽然小，但是整体来说受众仍在一直不停的增加。这个的话是要看自己情况而定。还有一些运营商是支持只需要护照就可以办理日本的手机卡的。第三个，我们来说一下手机套餐的资费。首先呢，套餐的概况，无论是手机套餐还是网络套餐，甚至其他很多相关的套餐的话，日本这边都是以2年为一个周期。然后套餐呢里面，如果你是同一家公司的话，你甚至可以包括网络、水电、瓦斯、手机话费，还有其他各种杂费等。然后是手机套餐的费用，主要是第一个是手机话费，第二个是手续费。手续费的话，就是相当于你签约的时候你需要一个手续，而这个就是那个手续费的意思。一次是3300日元，也就是3000日元加10%的税，300日元。然后是手机分期的费用，如果说你是用国内带过来的手机，或者说单独卖的话，那就不需要手机分期费用。如果你不是的话，你想要通过套餐来进行买这个日本的手机的话，你就需要支付这个手机的分期费用。一般是按照48期来分，当然也可以分更长，或者说更短24期，这主要看你自己是怎么个想法。还有另外就是日本的手机其实更换是很频繁的，在日本这一边呢，手机的更换是和套餐挂钩的，也就是说大多数人是在2年期一到的时候就换一台新手机，这是比较居多的。所以说手机的费用方面也并不是特别的贵。还有加上日本的收入，日本这边在对于手机方面是可以说是在经常考虑换手机的人是可以算是比较好的一种享受吧。接下来就是那个违约金，违约金指的是在2年内你不解约的情况下的话就不会产生，如果在2年内解约的话就会产生违约金。一般情况来说，就按照一个标准，比如说2万日元吧，它是在这个2年期间，它在一点点的递减的。比如说你在套餐前半年内解约，那可能你需要支付1万5，如果你是在1年后，你可能只需要支付1万。1年半以后解约，你就只需要支付5000日元，这种方法来算的。具体的算法的话，需要去咨询运营商。我这边的话只是举个例子，所以说仅供大家参考。然后忘记加上的一点是，日本这边现在也推出的 eSIM 卡。eSIM 卡的话，这个怎么说呢？日本这边 eSIM 卡还不是很普遍，主要还是以手机卡为主。如果说你想要申请 eSIM 卡的话，你需要在那个办理手机的人跟柜台的服务人员进行确认，问他们一下你有没有 eSIM 卡服务，或者说帮我直接办理 eSIM 卡，而不是手机实体卡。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网络，网络的套餐概况和之前一样，然后主要是设备方面。设备的话，日本这边分为2种，一种是光纤路由器，另外一种是 WiFi 路由器。光纤路由器指的就是和中国的光猫一样，是把光信号转化为电信号的。然后优点的话是，相比于 WiFi 路由器的话，它的速度更快，延迟也是更稳定的。缺点就是需要公示，公示费我之后会讲。然后接下来是 WiFi 路由器，优点的话是无需公示，当然也仅有这一个优点。缺点的话就是在人多的时候速度会慢下来，延迟也会上升。这个是因为什么呢？
WiFi 路由器利用的网络是移动网络，就是各大运营商的移动网络。由于在晚上人多的时候，他们会说在延迟还有速度方面都会大幅下降。这个的话，如果说你对于延迟和速度不太追求的话，又想节约公司费的话，推荐你选择 WiFi 路由器。如果你对这些要求比较高的话，推荐你选择光纤路由器。网络套餐的费用呢，是包括月租费、手续费、公司费以及违约金的。首先是月租费，就是指的是我们每个月需要支付的固定金额，而手续费就是在第一次签订的时候和之前手机一样，仅需要支付一次。公司费的话，需要看你所住的地方。如果你住的地方是需要派遣人员上门来进行公示的，那么就可能需要支付公司费。如果说这个地方已经有了公示，然后不需要派人上门，那么你就这个地方的话就不需要公司费，这公司费就可以省掉。所以说这个是看你住的地方，而且这个公示你是无法确定的，你只有把你的地址报给营业人员，也就是在营业厅那边工作的人员，他们才能知道你这个地方有没有公示过，需不需要公示，才知道需不需要这个费用。然后是违约金，违约金就是和刚才一样的2年之内解约的话。然后公司费这边还有一个就是公司费一般情况下都是分期的，也就是这22000日元是按照2年来给你分期，每一期还一点，这样给你分期掉的。所以说这方面的话，你不需要担心你一次性就要支付22000日元。最后我们来说一下活动方相关的一些事情。首先呢，我这里指的活动呢，主要指的是运营商的活动，比如说一些话费减免啊、套餐的那个减免啊，还有一些公司费减免这些等等。然后这里的时期呢，我这里所知道的时期呢，主要是一个是日本正月的时候，也就是1月1号前后。阳历的1月1号呢是属于日本的正月，而不是阴历的1月1号。所以这点如果大家来日本的话，请一定要搞清楚。日本的正月的话呢，这个期间它会一般的学校或者说公司会从1月1号前一个星期到1月1号后一个星期，也就是1月前的12月24、25左右到1月1号、7号或者8号这个期间之内，它会举办一些这样的活动。这些活动呢，甚至你可以去很多地方买福袋。福袋的话，这个我会放到以后来进行说。然后一些好的商品啊，然后一些打折等都会在这个时候。然后另外一个是升学季，升学季的话一般是4月份或者10月份，主要是4月份为主，因为日本的学校毕业主要是4月份，10月份虽然为升学季，但是在这个期间升学的人至少在我来看要比4月份要少得多。升学季呢，主要是为了方便那些学生去其他地方进行搬家，然后再进行办理网络的时候的一个费用，这是升学季相关的。然后是夏日活动，7月、8月，还有其他时间的话，比如说新手机发布也是可能会有活动的。然后小长假，因为日本的长假是很多的，关于假期的，我会在单独做一系列给大家进行讲解。然后是具体活动的话，你还是需要去逛商场，或者说去看那个营业厅，看那些他们是不是有举办活动。然后是活动的内容的话，刚刚说了一些，主要是包括网络公司的减免、手机和网络运营商的违约金的减免，以及其他优惠小活动，比如最近的PayPay 的活动。PayPay 的话，最近也有一个活动是什么呢？就是说你办理它的那个购的黄金卡，你就可以年费的话是需要每个月是多少的都忘记了，反正的话，它的每个月还会送你一定的积分，这个积分你可以拿去实际消费的，和我之前说的一样。所以说非常推荐大家去办理这个活动的，而且在办理活动的时候一定要听清楚他们对于活动有哪些活动，有几个活动，你们要选择适合自己的，自己能够用得上的，而不是说一个自己不合适的、自己不需要的活动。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如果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希望大家帮忙点赞和分享。如果大家对我的内容感兴趣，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会继续分享日本生活相关的经历和经验。如果大家有疑问或者想和其他论友一起交流，欢迎加入我的私人电报群